对呀，你也觉得很过分是吧？好，拜拜。小九，你说什么呢？什么过分？哦，就我有一个朋友呗，做错事一点表示都没有。那你那个朋友太不应该啦！你朋友做错什么啦？舅舅误会了他小侄女呗。怎么可以这样？对呀，胖姐，你不能是这样的熊吧？我肯定不是呀！我向来奖罚分明，自己做错也一样。可是早上你还误会了果果，我觉得你应该要有点表示。果果说想吃炸鸡薯条。那玩意多上火。算了，到底是我误会了他，满足孩子的小小心愿吧。叫上他们，咱们去吃炸鸡薯条。好嘞，都听到了吧？炸鸡薯条走起！怎么感觉有点不对劲？没有不对劲，走啦走啦。好吧。